来关心天气，今天东北风又增强了，那在东半部的迎风面雨势是比较明显的，而从昨天到现在24小时累积雨量最多呢，就是出现在宜兰，已经来到了394毫米哦，已经来到大豪雨的等级，因此呢特别要提醒哦，东半部地区尤其呢现在宜兰是发布了大豪雨特报，那另外包含了新北市、宜兰、基隆以及东半部地区都有发布大雨或豪雨特报，今天白天整个东北部地区都还是降雨的热区，入夜之后一直到这个周假期，东半部的迎风面都还是要注意局部大雨或是豪雨的发展。空气品质方面呢，在西半部地区今天还是比较偏炎热，但是午后光化学作用之下，在中部以南臭氧的浓度还是会偏高，提醒敏感族群朋友外出要注意了。下午详细预测提供给您。